来关心双北市在2025年要合办世界壮年运动会。台北市长柯文哲今天跟新北市长侯友宜开市长任内的最后一次筹备会议，没有想到侯友宜致辞时说，这是他任期的最后一年，难道没有要拼连任吗？侯友宜是语带保留的，只说会把握当下，努力做事。那么，民众党会不会推派出新北市长的人选呢？柯文哲透露，没有拿到台面上讨论。至于2025年壮年运动会开幕时，柯侯两个人会以什么样的职务出席？听到这个问题，两个人立刻互推，表示他很红啊，没有人打就表示没有行情啊。看到侯友宜最近被绿营追打，柯文哲笑说这才叫有行情，两人在同框。因为由双北合办的2025世界壮年运动会召开筹备会议，也是柯文哲市长任期的最后一次，但侯市长也有惊人宣告，那也是我任期的最后一年，是没有要续评连任吗？没有啊，这个我们好好做事，白骨骼对起码这段时间我们还可以做很多事啊。还没到宣布角逐连任时刻，侯友宜先专注眼前工作。而原本传出民众党立委蔡壁如有意出马角逐新北市长，真令一下就出征，但后续疑似遭到党主席柯文哲私下劝退。民众党是个小党啊，也不太可能每个地方都派候选人了，我想它是一个不可能实现的一个议题，间接证实推派市长人选机会不大。不过新北这一仗是否能够促成蓝白合，甚至邀请侯友宜来帮忙复选，能帮就帮，不过他有他自己的议员要复选吗？双北首长展现好交情，不过未来两人也有望在2024成为总统大选对手，敏感问题柯文哲侯友宜都不想答。能力要能挖，那您希望是由总统身份来开幕吗？我相信柯市长跟我的想法一样，我们现在是什么角色，什么工作，把它做好。毕竟连2022都还没选，未来的事谁都说不准。记者黄明昭、日升吴湘三台报道。